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海诺。我叫朵莉亚，你可以叫我朵朵。为什么每次上来都要被猫追啊？海诺！你一个人鱼族的大祭司，长这么大了还怕猫？你到底是来找你的人鱼之歌的，还是来捡破烂的？什么破烂呀？这可是我找到的线索。是啊，哎，谁把烟火气打开了？当心点儿，晚上可不能出错了。好美啊！今晚的烟火大会，一起去看吧。只要你别乱跑。你的海螺连上我的命运之线，就算跑丢了我也能找到你。
想用一生谱写这首歌。巨兽的代价是失去我们最珍贵的情感记忆。
真的如此吗？一定还有其他办法。抱歉，海诺。